我讲你不要弄那个毛豆声音啊，还是我都来呀？拿着几本做毛豆来。哇，是啊。啊，前几班你搞包，你搞很多钱的这样重的是一个。他讲到说，我的公司是不是需要用这款的方式，甲客户的感情搁较稳定？我投资是单纯的做生意案子啊。感情是，用钱买来的感情绝对毋是真的。而且我无认为可心会为着钱出卖家己的感情，可心毋是这款人。How about neighborhood pets? 你可以要不要自己？我当然嘛无可能开始买爱情。虽然讲，我嘛相信钱的力量，不过我无啥物爽。正经的安尼，是我家己想做，误会可心啊。啥物意思啊？是毋是可心有做你啥物感情的事？嘛是会使安尼讲啊。你来个，阿妹啊，你阿弟啊？你也想我讲？是啊，我来请教丁伟哥一个代志。哦，什么代志？我是商务联谊中心有听到这个消息。丁伟哥，你有投资外币生计？如果是我的朋友，我投资伊的公司有啥物问题？毋是讲有啥问题啦，但是因为讲外币生计即摆伫台湾真用心咧做，我想应该是想要扩大规模。我一个朋友真有兴趣啊，所以我是讲替代面我这投资啥款。其实你来之前，我拄好甲慧玲咧讲这件代志。你嘛知影，要开发一个新的药品，爱投入足多的时间甲资金，而且无人敢保证每一项研究一定会成功，只有考虑前期的投入，看水。所以就是因为我就是你的朋友，所以你不点比才投资啊？当然嘛，不是。是因为我感觉这个投资足无趣，足有意义的。若是真正会当开发出新的药啊，会当帮助搁较多的病人。当然啦，趁钱。你搁别免讲啊！若是会当趁钱，搁会当积阴德，安尼这种当然嘛不是。是因为我感觉这个投资足有意义的。若是真正会当开发出新的药啊，就会当帮助搁较多的病人。投资你讲有价值无？而且啊，对外币生计伫美国已经有伊的基础革命声啊。有啦，这我有听阮关姐讲。那听你安尼讲哦，我就放心啊啦。慧玲啊，安尼。哟，这么一次放屁啊！你看知影上早要食嘛投 I don't 资 feel 啊， like getting my fur wet right now. 好心会有好报啦。若是我的投资会当帮助遐破病的人，我相信我的愿望嘛应该会当实现。安尼我介意的人，就绝对袂辜负我。这可能是对所有人影响上少的方式。